这边吃着饭，这边卧了一只狗，合适不合适？让大家远距离看一下这个画面啊，来，大黄这边喝着排骨汤，马总直接卧到桌子上面，嚣张的很，我跟你说，现在是肆无忌惮，无所顾忌，那在家里面绝对是 number one， 扛把子。妈呀，这个餐桌幸亏买的大呀，这要买的不大的话，这锅碗瓢盆不得放你身上吃啊？好，马桶，马桶，你干啥呢？你这妖娆的造型，你干啥呀？马桶不搭理我，看着大黄碗里的肉呢。马桶，我碗里也有啊，我这也有排骨啊，你别光看大黄，你看看我呗。嘿。你这个大神呐、啊，你成精了你、哦，仙家一枚啊你！真香！你看看，你看看你这造型，妈呀！咦，妩媚，妖娆，来，我直接0.5倍广角镜头给你来一个马桶。哦，拉出来，推过来，再拉过来，呜、哦。飞镜头，妈呀，简直没水了！我也在附近呢。嫌烫，要吃的呢。别喂他了，你吃吧，你吃吧，你就惯他吧啊！他你吃饭，本来这个吃饭的时候。就比较有顾虑，你结果还让马桶上桌子，让狗上桌子，啊，他这不成精才怪了，都你把他惯的大黄，你看，下去，马桶下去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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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可以了，可以，可以了，下去吧，可以了，妈呀，开始做，先吃肉啊。哼，山药、萝卜，你真是个大神呢！我现在对你佩服的五体投地。我感觉你的狗生已经到达巅峰了，马桶。啊，你吃吧，大黄，你不用喂它了，你吃吧。膨胀的很，现在这小日子过的。妈呀，你看看，哎西，马桶。可以了，下去吧，赶紧，让我们好好吃饭。嗯，马桶，跑腿了，下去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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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起来，走，下去，下去，下去吧，别搁这儿了，赶紧，我们吃饭呢，走，下去吧，好嘞，小点点啊，过分，上桌子，天天的。下去之后直接去盯着大黄，大黄的排骨你要不想吃你全部给我，你别在这浪费行不行？骨头十三，你吃骨头啊？那排骨我都没舍得吃，都盛到你碗里了，结果你把那排骨你把它都去喂狗，不多了，你就将就着你吃吧，先紧着你吃，你咔咔咔你喂狗。香菇，难受。咋不吃了？挑了吧。怕。去玩吧，马总，我们好好吃饭了，别打扰我们了。带着骨头跑了。太烫了。又来了。别瞅大黄了，过来瞅我，瞅我，我喂你，马总，过来，我喂你，我喂你。让大黄好好吃饭。他嫌弃你的骨头。嗯。其他鬼来，马桶直接上桌子了。马桶下去，下去，下去。来，骨头，脆骨。来，留着。拿花。嗯，对，骨头喂点，让他们吃吧。好了。
这个又像一座山似的坐到桌子上面了，服了。